想近近地去翻转内地，有冇考虑过去云冰山睇竹林溪谷呢？仲包埋门票睇国家4A 级旅游景区枫林晓镇睇花田，仲可以品尝鲍鱼海鲜鸡煲宴同埋凤凰展翅宴添啊！如果想一家大细亲子游咧，就可以去中山加佛山畅玩三大乐园 ：Snoopy 缤纷世界、百万葵园同埋长鹿旅游优博园，再食埋顺德私房菜。而家网上报名仲有额外优惠添啊！